不要去说你好不好？加油！新山慈济幼儿园的年度运动会来到了新山五间店的平民华文小学。和其他运动会不一样的是，这是一场没有输赢、没有排名的竞技活动，所能得到的是亲子之间共同的美好回忆。猫来了，你们就要赶紧把你的孩子抱起来，小王子抓抓，跑跑，抱抱。最开心的莫过于这一群小朋友，而平日忙于工作的父母也享受难得和孩子在一起的玩乐时光。不错，很好笑哦，跟自己的孩子可以互动一下，一起玩一下。平时有时做工都没有这个时间了。你希望爸爸妈妈每次陪你玩游戏吗？要。你要做一个怎样的孩子？我要做乖孩子。穿过爸爸妈妈搭乘的人体拱桥，跳过了格子，把手中的球投进小桶里，看似简单，却不是每个小朋友都能顺利完成。一开始他不想玩，因为他之前跌倒过后他就一直在哭嘛。可是我们要讲我们要把握每一天可以学习的机会，然后不要放弃的机会，跨越所有的障碍。他最后有完成了，他觉得他很开心，他可以完成一项任务。游戏结束后，人人不分排名都能领到奖杯，而每一个独一无二的奖杯背后都是亲子合作的最佳默契。那个奖杯嘛，就尽量让他去发挥他的创意，他就收集一些以前的那个纸杯啊，然后有些他做不了地方我帮忙一些，就这样子完成了，基本上都是他的创意哦。孩子玩得不亦乐乎，家长满脸幸福笑容，幼儿园老师们的幕后付出功不可没。因为看到爸爸妈妈的灿烂的笑容，孩子们也玩得很开心。老师们辛苦策划的一段时间，这个就是一个给老师们最好的一个回馈。没有排名的运动会赢得的是难能可贵的亲子情，健康与教育也同时得到提升，父母和孩子最后都成了最大的赢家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马来西亚新山报道。